你叮当当，对，我要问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是在 Parma 水波航的最后一天了，我叫这个洪老师来继续跟大家分享，是因为昨天跟大师1对1搭上的时候，我觉得非常感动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应该会感动到很多人啦，所以我就想让洪老师跟我们分享他这个短暂的一刻，但是对他的意义和对可能在看这个录像很多人的意义都不同寻常的。对，因为之前我第一次来的第一天来的时候，我们去金寺庙，那一进去里面才要坐下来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声音就说，怎么这么晚才来？就是你心中有一个声音，对，有一个声音，就听到那个声音说，怎么这么晚才来？为什么这么晚才来？然后才讲完就开始掉眼泪，在哭了。你在金寺庙哭了？对，在金寺庙那天就先哭了，我就很感动。那第二次感动是。就是后来有一个机会，下午的时候，我们就先去了那个大榕树那里进去，想说人很少，那我们就进去里面，就是跟着大家说，那个大榕树就是要用顶轮去跟它接触，感受它的那个能量。才刚靠上去，哇塞，哇，又开始哭了，又开始哭，狂哭。那个感觉就是，也是类似这样子。为什么现在才来？去哪里了？那因为我们时间很短，很紧迫，我就在那边哭完以后照个相，然后还要赶行程。对，然后要转身要走，你知道吗？很舍不得，又回头，好像那个大榕树在喊我，为什么要走啊？就留下来啊，这样子那种感觉，好难过，好难过，就觉得说。我也不想走，可是好像我们在玛雅世界还有一些，但是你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对，我不知道这一切行为都是很莫名其妙的，对吧？对，所以昨天刚好有机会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好问一下大师，抓紧机会问大师怎么回事。怎么回事？对，然后大师讲的时候，我就其实也没有很清楚他讲什么，就是一直哭。在大师面前就是很难有想法的，真的是对，就是把心里面的那种。觉得说他好像知道我们的状况，然后很理解我们，所以就是终于有人知道我这样子。然后他有讲到说为什么我会这么慢来，就是因为自己的恐惧，还有贪婪，还有在那边迟疑，所以才会这么慢。也就是意思，如果听不懂的，再跟大家明确的说，就是你投胎很多次了。对，然后一直在这个循环中循环，到了今天才走向正悟圆满这条路。之前就是一直在拖这个过程，对，一直在玛雅中没有抽不出身来，对吧？那因为这个在之前我做那个帕达布久的时候，我之前好像有分享过，只是那时候是语音的分享，没有做录像分享。就是那一天做帕达布久的那天早上，在睡梦中，就是虽然在梦里面，可是很清醒。大师是跪在我是跪在大师的脚跟前，然后大师又跟我说了，就是要参加课程，要先把身体练好，要练瑜伽，对，练瑜伽，把身体练好，把体力练好。然后呢，我就跪在他的那个足前，他就是那个真是超级强大，我这辈子没有那么感受那么强，而且在梦里头，他就是这样头一顶下去，整个那个背脊跟电击一样，很强很强。那就是那天在8点多，我们就开始做那个布讲的时候，看到大师就开始在那边眼泪就是又开始哭了，莫名其妙哭。然后来这里的时候，那个卓娜，因为她扫描底轮很厉害，然后她就刚好帮我扫的时候，她说我的底轮全开，你的什么顶轮全开了，那个脉轮全部开，哇，厉害，全开，而且很亮。那我就想说，这一定是大师的那一次打赏，对，一次打赏，然后全部都开了，做一个 Guru Puja、Pada Puja 一个神体的体验。对。然后昨天也很神奇，就是跟大师说完，为什么我的灵魂在一直跟我喊你来怎么这么晚？然后大师说确实很晚，大师说确实很晚了。对，他说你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，这次一定要让自己呢正悟圆满。然后你就问大师，那我的往事跟你什么样的关系？大师说什么？大师说以前是他的徒弟，前世是他的徒弟，对。然后现在呢，这一世的目的是什么？这一世的目的就是，当然是要正悟圆满了。只有一个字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其实
大神跟所有人揭示了很多还是不太一样的，但是跟你的大师只有一个字 ，enlightenment， 对，就是正悟圆满，就这一个字，对，就是目的太明确了。对对对，真的是，对，就是碰触到他的心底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在这儿非常值得跟大家分享这段故事啊。我们现在马上又要回去上课了啊，我们今天行程太紧了，最后一天抓紧时间跟大家分享。非常感谢洪老师跟大家分享这个震撼人心的这个体验，然后我能感觉到你心情还是在澎湃呀，对，激动，你的灵魂在说话，这个事件不是一般发生的，对，真的是，所以呢，非常感谢你跟大家分享，也希望能够震撼到在看的观众的灵魂。如果你心中有同样的声音出现，不要以为是幻听、幻视、幻觉，是真的你的声音在跟你讲话的，对，好的，非常感谢洪老师，谢谢大家，你天能的。